那个叫乒乓球。乒乓球。对，这样子插下去，很棒哦！这个也要插下去，来，插，来，插中间，对，插中间。看，我好像看到有点地方在哪里。哦，是，来，换地方，换这里，换这里，对的，换这里，好棒哦！哎，你说要放哪里嘞？对放这吗 ，OK ？OK 吗？ OK。放这地方，好漂亮还哦！要特别的画吗？当然要啦，先把耳朵画起来，那刚刚的哇，那个叫乒乓局，乒乓球，乒乓局。乒乓球。我知道为什么叫乒乓，是因为它跳跳跳跳是丢球，就像球一样给所以你，是吧？它才叫做乒乓局，我们要把耳朵坐上去，耳朵坐在这里，这样子，这样子做耳朵。哦，你要笑眯眯的眼睛是吧？哦，好，这个花朵可以送我吗？可以吗？这样可不可以？可以。好，这样可以送我吗？可以我呀。想要送我放在我房间，每天看到它漂亮。来，这样子把它插下去，抓着底下插，抓着底下，对，把它插下去。来，对，OK。一咻，好，这可以送我吗？这整个可以送我。那你要怎么样？送你，你要怎样？我要放到我的房间画画的地方，把它放在那里。那你每天要浇水哟，要浇水让它喝还是水。你把它